生命万物的本源是什么？就是宇宙那个无形无相、无声无息、无作无为、如不动的本性。生命的阴性物质是来自宇宙中心发出的灵光，生命的阳性物质是由被称为宇宙弹的光团爆炸后，能量转化阴极生阳，转化为肉眼可见的阳性物质。我们生存的银河系就是由传说中的盘古大帝、盘古神这个宇宙弹的爆炸解体而形成的，阴阳两种物质都源于道。生命就是由阴阳两种物质组合而成的，不同的是，相对来说，低级生命呈现以阳为主，高级生命呈现以阴为主。所谓的高级与低级只是运行的速度不同，频率。大家好，修行长生，真灵我身，欢迎来到真灵时间，为大家分享今天的故事。生命既然都来源于宇宙本性，说明了每一个众生原本就有佛性。众生来到这个世界，可是在这个世界上，物质对精神的诱惑力太大，众生误以为这个世界的东西都是实有可得的，整天向外追求，久而久之也忘记了自己原本就具有的佛性。迷惑颠倒久了，也和内在的真我本性失去了连结。宇宙是无限的，因此宇宙中的生命也存在着无限不同的层次。佛家将宇宙生命粗略地分为10法界，即地狱、恶鬼、畜生、人、修罗、天、罗汉、圆觉、菩萨、佛。在每一界中又可细分出无数的生命层次，每个不同的生命层次都有着不同的时间、空间、速度以及不同的生活环境、生存方式和沟通方式。3维以内的众生称为欲界众生，都有基本粒子组成的身体，运行速度远在光速之下。4维的众生称为色界众生，以光的形态为身体，运行速度和光速相当。5维和6维众生称为无色界众生，当他们处于深妙丹定之中时，连光体也没有，运行速度一起步即超光速，对他们来说已不存在任何空间障碍可以穿透一切物体。虽然已达到超光速，但是仍未突破时间和速度的极限，因此还在3界6道内。7维以上为4圣法界，已无任何时间、空间、速度的限制，对宇宙的任何地方都可瞬间即到，无处不在。生命是无限的，仅我们人类居住的地球而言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国家能够说出地球生物种类确切的数字。那么我们人类作为地球主人的高级生灵，至今尚不清楚地球上的生物种类，更何谈对宇宙生命层次的认识。我们人类的五官只能感知到3维以内，并且与人类生命层次较接近的生命，如动物、植物，对于其他万物，如石、土、水、桌、椅、冰箱、电视等物体，人们却认为它们是没有生命的。寿命和命运从轴心不断地自动地向四外放射光子流，产生各种不同维层的生命。用天眼观看生命就是一个光团，但维层不同，能量和亮度也不同。光频和亮度越接近轴心之光，生命的层次相对越高，反之生命的层次也相对越低。众生虽然都有宇宙不生不灭的本性，但表象上又显现出不同的变化速度。维层和生命的层次越低，变化频率越快，显现出每一变化阶段的寿命越短，反之相对寿命越长。例如轴心边缘的1秒钟，是我们地球年的12亿8千万年，
假如它们的寿命只有100岁，寿命就相当于我们地球的403.066.08亿年寿命，可见不同维层的相对寿命差异极大。生命本来就不生不灭，生命也不是人们认为的有生有死，生命是不灭的，永不停息地回圈在宇宙时空中，如同水可以证明宇宙和生命的本性。每当水分子表象灭亡时，其实它自然的自动蒸发气化回归到天上。从表象上来看，水没了，但人们从来不认为水死了，而是认为它蒸发化成了水蒸气，在天上聚集到一定的程度，它又化成雨水落下了，水又诞生了。生命如同水分子，随时都在流动和变化，只要你没有我执，这股水流自然会把你带到生命的终极大海。在这股水回归大海前所流经的一切旅途中，它曾有缘遇到一草一木，一沙一石，只要你不攀援留恋，就不会被其所障，终归大海。如果水分子想在路途中停留，想执着和得到沿途的草木沙石，只是妄想而已，其实什么也得不到，只会障碍自己的自然回归。当然，水分子是不会动念攀援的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具有恒顺众生的佛性，所以水分子可以在自然的流程中回归大海。但是人却不同，人会执着于生命流程中的财、色、名、利，总想得到那些实不可得的东西，死后带不走的。因此人们被那些假象障碍在回归的路上，总在六道里转来转去，难以解脱。生命临终的一念至关重要，临终时你记得什么就往生到什么地方。生前的习气和喜好已经注定了你的临终一念，这一生的行为已经注定了你来世的命运。你今生这样的生活环境，就是你前世的习气和行为所决定的。因此你今生有什么习气，赶紧突破吧。今生还有什么放不下的东西，赶紧放下吧，以免带到来生。你今生有这些习气，本身就说明了你前世就没有突破。在人、动物、植物各种生命中，有一个最普遍又最神秘的现象，即是男女雌雄的相互吸引和交配。植物虽然不能动，花草也要自设芳香，引诱蜂蝶代为传粉。为什么异性之间会相互吸引呢？也是阴阳两种物质能量互根互存的驱使。其实每一个人和动植物都是由阴阳两种能量组合而成的，这符合阴阳互根的原理。如果你是男人，在你身上有 51% 的阳性能量，有 49% 是阴性能量；如果你是女人，在你身上有 51% 是阴性能量，有 49% 是阳性能量。在每一个人身上几乎都有一半以上的能量在沉睡，因此每个人都会在不停地寻找那另外 49% 的能量来填补这 49% 的能量空虚，因此就产生了异性相吸，由此而产生了爱情和性爱。天与地也是阴阳组合相对的生命，地水蒸发生于天上，天空下雨落于地下，是天地阴阳沟通和阴阳协调的一种方式。长期不下雨，地面前裂，空气前燥，万物都会生病，这就是天地阴阳不协调。男女之间如果缺少交往和性爱，都会有一种莫名其妙的难受感，众生凡夫皆是如此。世上只有一种人不会向外追求这种能量的协调，那就是开悟的圣人。开悟者并非不需要那一半的能量，开悟者知道自我本身就是阴阳和合而成，并不需要向外寻找那另一半的异性能量，只要回归到本性上，
自身就是最完美的阴阳合体。但还在迷中的众生不知道自己本身就是阴阳和合之体，只从表象上看到了男女雌雄之别。人自的淫欲心理养成的淫欲习气越来越重，但是人们却不知道淫欲乃生死之门，有淫必有生，有生就必有死，因此淫欲乃生死之门。只要还未断掉淫欲，就在生死门内难出六道，不能了脱生死。开悟者却反其道而行，因为他们已经悟透了生命的真相，本性中本来就俱全了生命全部的能量，那一半能量就是阴中之阴和阴中之阳。他们通过修炼向内找，使内在另一半的能量在修炼中觉醒并合二为一。真正的开悟者却不能沉浸在这种享受之中，必须放下并突破这一关，否则仍难以成道成佛。我谈这些只能从道理上突破，至于生理上和心理上的突破，还是要看自己的努力了。感谢大家今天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